2张 K 就被我们拿到下面去了。同时这个时候最上面还有2张 K， 好，所以说我们再来一次，像这样 ，OK， 非常的乱的一副牌。接下来我们切一下牌，好，这个缝隙切1次，切2次，好，你要切得越乱越好。那这个时候其实最上面有2张 K， 最下面还有2张 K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做一个非常简单的事情，就是中指头跟大拇指现在拿着牌，其他的指模也拿住，第一张倒数第一张牌跟第一张牌，然后